我们主播最爱惩罚，可不是。对于主播来说，惩罚就是奖励。惩罚要用甲子音完成3句3丽欧动画角色 Hello Kitty 和玉贵狗的台词。难道你忘了老爷爷说的传说吗？这是什么地方？有点像，感觉有点像那个佩奇，像米老鼠是吧？也是像佩奇。道理主播好久没打没有区选的角色服了，知道吗？我好久没打没有区选的，差点有点不记得了。说这个点应该是红毯一个，大房一个，我记得像约瑟夫主。就不找第三个。这皮肤加仁慈好吵，哎，确实哎，双重音效。开局抢救掉了一把，正好给主播一个那个素材，好久没给。给他们抢掉，因为。小瓦有那个，小瓦医生，赶过来卡位。园丁刚才在预判闪现，你们知道吗？这期就叫什么？双重。丁尼泉，你在双重音效的大耳狗，刚掏了，说是干吗？干吗？好，给你扛一个，随了你跑。让我回速。居然没飞轮，评价是不如双弹飞轮。要不要挂那个椅子？挂了，直接挂地下室。我敢说，这个模式4个主播都打约瑟夫，绝对没有打的就是小园丁还在这修电机，直接把他挂在这里，他往哪里跑？他顶多在红毯消失了，那说这个不。这个来，这一杯卡布奇诺。他头上这个帽子好可爱。
当时都是从后面看的，我们正面看，正面看。非常的帅气呀！这个嘴，这个头。它这两个红红的是什么？腮红吗？思考。点头。再来一个威胁。好，再来一个行李。好，再来一个封存。别人在认真打，而主播正在欣赏皮肤。我觉得封存是个皮肤。挠头。封存，这封存太帅了。看牌还会转。对呀。来吧，刷盾，我看着你刷盾，给你个机会，原地等待。